大家都知道阿祖法曾是那个被爱包围的女孩，她的出生就注定了与众不同。在她的家庭里，财富不是冰冷的数字，而是温暖人心的力量。父母的目光总是充满了温柔和骄傲，哥哥姐姐的笑声总是那么爽朗，让她感到自己是世界上最幸福的人。然而命运的转折总是出人意料，阿祖法遇到了康特，一个痴情而坚定的男子。他的出现如同春风化雨，滋润了他因前夫家暴而干涸的心田。康特的爱深沉而热烈，让他在痛苦和绝望中看到了希望的光芒。他沦陷了，沦陷在康特给予的安全感和被爱的感觉中。但是幸福的日子并没有持续太久，阿祖法的家，那个曾经充满欢声笑语的地方，因为政府的拆迁令被无情地摧毁了。他的世界仿佛在一夜之间崩塌。康特，那个曾经给予他力量和希望的人，也在这场变故中消失了，留下阿祖法和孩子们面对着一片废墟。阿祖法的心如同被撕裂一般，他站在废墟之上，望着那片曾经充满爱的土地，泪水模糊了他的双眼。他的心中充满了痛苦和不解，为什么命运要如此对待他？为什么他要失去那些宝贵的东西？他感到了前所未有的孤独和无助。但阿祖法知道他不能倒下，他的孩子们需要他，他们的眼神中充满了对母亲的依赖和信任。他必须坚强，为了孩子们，为了那些曾经的美好记忆。他开始四处奔波，寻找新的家园。尽管他的心在滴血，但他的脚步从未停歇。在新的小镇上，阿祖法开始了新的生活。他用自己柔弱的肩膀扛起了家庭的重担。他在一家小工厂找到了工作，每天辛勤劳作，只为了能够给孩子们一个温暖的家。他的手上布满了老茧，但他从未抱怨过。每当看到孩子们的笑脸，他的心中就充满了力量。夜晚，当孩子们入睡后，阿祖法会独自坐在窗前，望着星空发呆。他的心中充满了对康特的思念，他不知道他现在身在何处，是否安好。他多么希望他能够出现，再次给予他力量和支持。但他知道他不能依赖别人，他必须依靠自己。阿祖法的心中虽然时常会被过去的阴影所笼罩，但他从未放弃寻找光明。他知道只有放下过去，才能真正的迎接未来。他开始尝试与孩子们沟通，希望能够打开彼此的心结，共同面对生活的挑战。他也更加关注孩子们的成长，希望能够给他们一个快乐的童年，让他们远离自己曾经的痛苦。他用自己的爱为孩子们撑起了一片天空，让他们在这片天空下自由地飞翔。阿祖法的生活虽然没有太多的变化，但他的内心却越来越强大。他学会了在逆境中寻找希望，学会了在平凡中发现生活的美好。他的故事虽然没有惊天动地的情节，却同样充满了感动和力量。日复一日，阿祖法的内心变得更加坚韧，他开始更加积极地寻找改善生活的方法。他利用晚上的时间参加了社区的夜校，学习新的技能，希望能找到更好的工作机会。他知道只有不断提升自己，才能改变现状。在夜校，阿祖法遇到了很多和他一样处境的人，他们互相支持，互相鼓励。在这里，他不仅学到了知识，更找到了归属感。他开始意识到自己并不孤单，有很多人和他一起在为生活奋斗。春天，阿祖法在阳台上种植了花草，每当花开的时候，他都会邀请邻居们来赏花，分享这份美丽。夏天，他和孩子们一起去公园，享受夏日的清凉。秋天，他和孩子们一起收集落叶，制作成书签。冬天，他为孩子们织毛衣，让他们在寒冷中也能感受到温暖。一年四季，阿祖法的生活虽然简单，但他的心灵却越来越丰富。他的故事是一首温柔的歌，唱出了生活的不易，也唱出了母爱的伟大。他让我们看到了，在这个世界上，只要有爱，有坚持，就有希望。阿祖法的生活还在继续，他的心中始终有一束光，照亮着前行的道路。他知道无论未来怎样，他都会和孩子们一起勇敢地走下去，因为在他的心中，爱是永恒，希望是不灭的。